意外消息来关心咳嗽酿祸，一位57岁的货柜车司机，上午10点多行经国道3号南下186.2公里处龙井交流道附近，因为突然剧烈咳嗽，让整台车失控撞到路边的隔音墙，车子当场翻覆，载送的塑胶球粒也掉满地，整台车横躺在国道上，占据了整个车道。幸好驾驶自行爬出脱困，没有大碍，但造成了国道南下路段一度封闭，车流回堵至少3公里。直到下午1点多才恢复全线通行。货柜车好端端的行驶在国道上，突然往外侧偏，接着擦撞护栏和隔音墙，再弹回翻覆。后方行车记录器拍下车祸过程。国道上货柜车翻覆，车辆横躺占据南下整个车道，货柜车头玻璃全碎，外侧隔音墙护栏一整片扭曲变形，铁板碎片掉落，现场一片狼藉。货柜车驾驶命大，还能自行从车内爬出。他说，因为突然剧烈咳嗽，才会导致车子失控撞上护栏翻覆。你扫啊，咳嗽啊，无注意到安尼哦。后方目击车祸过程的驾驶心有余悸，他说当时看到货柜车翻覆冒出大量白烟，还好他车速不快才没撞上。这起车祸意外是发生在上午10点左右，57岁的前行驾驶开车载着一货柜的塑胶球粒，行经国道3号南下186.2公里，靠近龙井交流道附近，因为咳嗽翻车，车祸一度造成南下交通封闭。因为咳嗽，然后造成身体不适，产生晕眩，我们有提前做管制。然后让车流提前下交流道改道行驶。车辆一度回堵超过3公里，从上午10点一直到下午1点多才恢复全线通车。因为咳嗽酿祸，代价不小，还好人平安，也算是不幸中的大幸。接是王东山台中报道。